怎么样，媳妇儿？这次跟我出来高不高兴？高兴是高兴，就是我的鸟死了，有点小遗憾。哎，那有啥遗憾呢？那我再带你去买一个不就行了吗？真的？啊，我啥时候骗过你呀？怎么样啊？这回高兴了吧？来，你带花鸟鱼虫市场了，满意了吗？满意。一会儿准备挑一个啥样的呀？挑一个会说话的。那就是鹦鹉了呗。不是，小太阳。你看这各种各样的小鸟，你看是不是？这个是什么鸟？这个虎皮鹦鹉。这个虎皮也会说话。虎皮鹦鹉，这个会说话吗？哦。下面那个会。哦，下面这个会。哎，这个好看呢。这个是彩色的，这个叫啥玩意儿啊？小太阳黄边。但是我觉得这个好看呢。它不会说话呀。这个白色的。玄凤。这个你看还带机关的这个。但是我觉得这个黑的没有这个白的好看，就是这个尾巴咋整的，让人皱着。我觉得这个鸟挺好看，应该能养活。你上次买那个不是到家2小时就没了吗？是不？其实他们给我就是长途的运输给他惊吓了。对，他从南方邮过来，邮了好几天，咱这边地方太偏了嘛。但是只要你喜欢，我就给你买一个。哎，你看这个小鸟，好像还没满月呢。还半毛，这是。嗯呐。这个，哎呀，这个毛，哎，挺旺啊，这个。反正我也不太懂这个东西，你就看眼缘吧。好漂亮啊，2个半月的。这个啊，这个脑袋怎么是这个色儿呢？我挺疼啊，它咬我。不行咬啊！不可以咬我，我一会儿就是你的主人了哟。你看中这个啦？是吧？这是亲人吗？还是咋的？不怎么亲人，它咬我。它属于试探性的东西。你看它不太认识你吗？这个是什么东西？这个也挺好看的。叫绿金丝，很单幼的一种。哎，真疼，哎，哇塞，真疼！哎，熟悉。你还给我咬个印儿，这是对我不太友好。就好了啊。那没办法。来，过来。哎！我觉得他找过来了，真是有缘。大哥，我这个他是不是知道我剃头了，也想给我？来，就这个。过来，上我这儿来。哎，来，手指头，来。哎呀！哎，你怎么来这儿了呀？是不是这个更好有点眼缘啊？你说呢？这个更有眼缘一些。来。哎呀！我得吹它。它烫啊！它刀死我了。啊，这个就不剪羽毛，然后用这个链子呗。要不然不想伤害它，怕它疼。那不得整个笼子吗？高兴了吧？行了，那高兴就行了。到时候准备叫啥名啊？叫乐多。多乐的反过来呗。乐多。那你说咱家多乐能不能这一个不小心一口就给它造了？好朋友。那好吧，行吧，那你高兴就行了。头一次听说买鸟还烫嘴的。你这个鸟怎么样？我不知道，但我这笼子可挺大呀。我这哪是正常玩的笼子呀？这笼子拎着有点沉呢。哎呀，行啊，反正不管咋样，我们家里又添丁了，可喜可贺。我这个鸟可不能白买，我要上英大胖家，我跟他嘚瑟呀。我老公给我买鸟了，他老公没给他买。